今天教你小苏打粉的小妙招。最后轻轻一刷，味道就会改善很多哦。冰箱除臭更简单，记得1个月更换一次哦，冰箱常保清新。小苏打粉是家庭必备用品，但一定要注意是食品级还是工业级，千万不要用错咯。我是香香小姐，让你生活都有节。